大家好，我是大鹏啊。然后这两天也是又算了一下那个做驱虫的时间啊，上次做驱虫也是3个月的前了，然后现在天气也热了，也该再去做下一次的驱虫了。然后今天这买了不到5000块钱的驱虫，因为现在这个苍蝇蚊子这些的比较多，然后还有一些小飞虫也都很多，所以买的好一些的。然后阿康也是，前段时间也是刚把借的钱还了，估计应该没钱了。所以这不管怎么说吧，然后驱虫也是必须得及时去做了。那就到大院了，先去给狗狗做驱虫去。你说你这样弄，他们会不会把药踢出来？再给你取点葱。哎，现在这个夏季，寄生虫多发的时候。起吧，就看它能不能踢出来吧。啊，吃完了。嗯，奖励一个。你一个。先给你做行吗？好，给你做。我再奖励你一个，咬着。吃东西小心翼翼的。走，你看你激动的啊，花，你看你激动的，你等会儿，等会儿别动。你看你激动的，你看看，你看都蹦起来了。还能吃不然了？我记得之前他都不吃啊。嗯。要跑。哎，他给踢出来了。我都说吧。啊？看你怎么踢的，我给你学学。啊，吃了，这会儿吃了。吃，先吃。吃干净了，给你个零食吃了。来，对，下来吃吧。哎，小把你放的，都成球了。我不知道，哎，一个小零食。灰灰，你看这毛短的那个还有好多了。能撑了你啊。你个子大你不发的啊。嗯。我看你这还掉吧。这回吃对了。啊，这回吃对了。那都给你了。憨豆这个得吃成年的量。就40斤以上那种，对的。那个头子体格子太大了，太沉了，憨豆。嗯。哎，你个头大。你看多少鸡了？鸡能不能吃？20到40吧，过来，上来。
你能不能接住。哎，好样的。来，朵朵，过来，上来。踢出来了，吃了一半。再来，再来，再来，别吐！你，啊啊啊！你，行吗？对对对，扯到腰。你，吃完踢出来了，哎，啊啊！念了吗？念了吗？你还给我肚子都有，你看。没踢出来，没踢，不让。问什么？看、啊，这都吃完了。这痛不进去，你说。别动啊，哥俩，我给你拿好吃的。动不动？那我给你张嘴来，啊，吃吧。你看，踢出来了，啊，你怪厉害的。谁说哈士奇智商低的？你踢出来了，来水果，水果这里。哎，哎哎，你看这嘴，好难呀！这里，这里，看到吗？哎，什么味儿这是？容易现场的味儿，知道吧？来、哎。旺仔，过来，过来，旺仔，对对，嗯，好走。去给你弄个好吃的哈。